感謝的人太多，如果要感謝到頭，要說到明天才會到。如果我們有疏忽失禮，請原諒我們的粗心大意。我的小兄拜託我們老爸托辦給大家，是我開兩支名牌給大家拼。說到名牌，也要感謝，也要跟我們全省的組頭說抱歉，這陣子我們老爸開的牌給全省的組頭裝錢裝到稀裂裂。这场告别秀是阮爸最后一场秀，阮家属是用办喜事的心情来送别阮的老爸，因为爸爸上爱是欢喜互人笑，无爱看人艰苦。爸爸的一生得过太侪人的帮助，所以伊也一直咧帮助别人。伫出国深造的进程，虽然有犯了一挂错误，但是在付出了后。爸爸努力弥补所有的亏欠，对家人、对亲友、对社会大众、对所有的粉丝朋友，我爸爸的努力，我相信关心爸爸的人拢感受会到。做阮爸爸的大汉囝，甲伊的这十几冬，我看真多，也学真多。有人讲，人在做，天在看。我爸爸讲，同款的天。无同款人在看，是咸是正，家己知影。好业善吃，家己打拼。最好最歹，报应爱担。新闻八卦，凊彩看看。最后，顺后要问爸爸：爸，你去年伫定华宫甲丽华阿姨问，丽华，我若回去，你要甲我留这一个无？丽华阿姨甲你回，你放心，你做嘛绝对甲你留只光出来。同时，大家笑甲东倒西歪。最近看到今仔只老人场面这大，爸，你有怀疑无？谢谢大家。